经常做饭的朋友们呢，一定要记住这22条做饭秘诀：一、煮饺子需要冷水下锅；二、煮面条一定要多放醋，口感会更好；第三，炒豆腐时咱们先用盐水浸泡，可保持豆腐的完整性；第四，炸花生米凉油下锅；五、熬骨头汤时咱们放点陈皮，汤又香又鲜；六、煮红烧肉加啤酒会更香；七、炒鸡时咱们放香叶，肉香醇厚；八、炖羊肉呢，咱们多放点萝卜，萝卜呢能分解羊肉的膻味；九、炒苦瓜时咱们先用盐腌制，可减轻苦味；十、炒菠菜时咱们先焯水，能去酸；11、炒青菜时咱们最后加入蒜末，可增加风味；12、煮绿豆汤时咱们加一点柠檬汁，不会变红；13、蒸鱼时先用姜片和葱段腌制10分钟，可去除腥味并增添香气；14、炖猪蹄时加入几片山楂，可帮助软化肉质；15、煮玉米时咱们加一点盐，会更甜；16、炒土豆丝焯水后再炒，更好吃；17、煮小米粥咱们开水下锅；18、炖牛肉时咱们加适量的番茄，肉质更加的鲜嫩；19、煮鸡蛋加点醋，不会开裂；20、炒猪肝时先用白糖浸泡一下，再炒7分熟就可以出锅了，口感比较鲜美；21、炒牛肉时用生粉加啤酒腌制10分钟，再炒，牛肉鲜嫩可口；22、煮大虾咱们需要热水下锅。